还请欧阳通判看清状纸，我告的不只是你悔婚不娶，还有你重伤骗诈的恶名。没错，妾身为和赵氏订婚，曾送他祖传唐砚一句，砚上有公子王孙字可留七字，砚的后面有孙字印记。欧阳旭悔婚之后带走此砚拒不返还，我们姐妹二人上门讨还，他竟雇了打手想将我们赶出东京。草民就是当日雇佣打手的头子。撒谎，全都在撒谎。欧阳旭离京之前曾让家仆将家财今收唐砚一句，名为公子王孙字可留，备孙记，当银六贯，出当人欧阳旭。愿尊，欧阳旭骗婚在前，骗财在后，妾身曾多番索要，他仍拒不归还。依我朝律法，欺诈等同盗窃，五贯以上便应以处斩。斩得该斩，这还不能斩？斩苏青。杀了他。官家，婉婉那日大错特错了。老气的说这些干什么？不过还好，一切都来得及。可是我还是不想放过妻。当初啊，我喜欢上你，不顾群臣的反对立你为后，不是因为你的容内顺和，而是因为你这个人有能力，有野心。你知道的，我并不是一个有雄才大略的帝王。我喜欢你的是我身上不具备的你的那一部分的特质。那需要你今后做事用的手段能经得住天下人的议论，你就只管放手去做。要知道，大宋是我的家，也是你的家呀。骗索婚财，阻拦讨要，实属欺诈无疑。欧阳旭，你可还有辩驳？没有，我没有拒不返还。是他们撒谎，区区六块钱，我常常一个探花，我怎么会贪财？我本就是忘了，是赵盘，是他设下重重陷阱，他就是想报复我，他想让我死。怎么会这么狠心，想出这么恶毒的计谋？这要感谢你那天对我的嘲讽，欧阳。你就这么胆小？连我的宿都敢劫，小胖，你自诩熟读刑统，但你却不明白，刑统和实务是两回事。这句话点醒了我，告你悔婚，未必能将你绳之于法，但告你骗财，却能让你难以脱罪。欧阳旭，我就是让你去死，就像那日在你家中，你掐我脖子，想要置我于死地一样。没有，我没有想杀你，我没有。让
呢？人呢？赵氏，你说欧阳旭意图谋死于你，可有证据？没有，他那是分明跑了，他哪来的证据？谁说没有的？证据在此。尹章，你这俩人去哪了？我找到证据了。院尊，妾身听说欧阳旭的两个下仆死于盗贼之手，无人收敛，便去了义庄。妾身在他的书童师身上搜到了这个不虚韵。呈上来。不虚韵，这不虚韵是道家仪轨时所奏之乐，而欧阳旭的书童就是一个西京的道童。妾身供职教坊，精熟音律，翻阅时便觉得不对，这上面的不虚词和旁边加州的宫扯谱完全对不起来。随后妾身细细翻阅这本子中有误的曲谱，发现他们的首字连起来竟是欧阳旭杀我五字。这不虚韵的背后有紫阳观三字，妾身又查到紫阳观在东京只有一座，正好在欧阳旭家附近。妾身又赶到紫阳观，发现蒲团下有那位道童的遗书。我没有。那书童目睹了欧阳旭误杀德叔，还有意重金收买杀手，要报复赵姐姐，惊惧不已，唯恐自己有一天也会被灭口，便在随身携带的道书上面写下了暗语，希望有朝一日能被细心人发现。欧阳旭虽熟读诗书，但不识音律，所以也没有发现其中的破绽。没有。韵尊，若刚才宋氏娘子所言无误，那这个道童极有可能是被欧阳旭所杀，还请韵尊查验这个道童以及欧阳旭另一个下仆的尸首。我没有杀人，我没有，他们都想害我，你们全都想让我死。我没错，我没杀人，我没杀人。妾身曾与池潘、顾千帆三人险遭陷害，欧阳旭应该是背后元凶。愿尊可传一位精熟道藏之人，一查便知妾身所言是真是假。愿尊，我也能作证。我没有杀人。他是要砸死我。撒谎，他们都在撒谎。岳尊不许查，我没有。欧阳轩，你放肆，快给我拿下！还不给我拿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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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不给我拿下！顾家。敬老圣驾，臣罪该万死。万家万岁，圣人感恩。起来吧，都起来吧。朕从来不杀士大夫。这个狗东西，实在是不配为一个士大夫。范之，挑去欧阳旭，所有官职，发往诏狱，不，发往黄城司。顾千帆，你给朕好好的查清此案。臣遵旨。回家。圣人，回家。